欢迎我们的米娅爸爸来帮我们进行这一次的对局。OK， 来，请坐。OK， 你选，这次应该真的。对，你就选角色，看哪一个比较顺眼。你要这个，对，抓的那个，这刮点那个。来，请我们的米娅爸爸，请加油，讲句话吧。大家加油！不要手晃哦，这边。我觉得你应该输哎，这次是那个呢，感觉是氪金大佬，有没有？你干嘛啦？哦，你真的很棒啊！你不用这样，你这样子一定会输啦！你在干嘛？拜托！哇塞，我们靠我爸爸乱打，拿到第一刀。哇，你好强哦！哦，给他复活了，你就过去就好。感觉这次打的应该是对车队，你就过去，不要过那边，不要过那边，过去。对，啊！你在干嘛？没关系，这个等他一段时间他就那个了。你就现在先拿刀就好，不要去这个东西，这个人不要被救走。等他一段时间他就自己倒，对，你就这样不用。在干嘛？等他下船再攻，等他下船。你攻这个人干嘛？好了，也可以了，反正残血。你小心毒蝎，我帮你按。没有毒蝎，自己走。你金圣不要乱按，很珍贵。这个东西，这个人他残血，就把他打，给我回来！他残血，拿掉。可拉像障碍物。啊，这个人被救走。哦，这人怎样？你真对头。快点！这人无语，他发无语是这样，你就给他发一个，你要发。等一下。那个人被救起来了，那个人被救了，这个人他被摸起来了。这边，他在挖煤。你现在5座煤还好啦，可以淘汰一个，感觉进度也是有点慢，但是相信你可以的。那个人残血。跟人机一样。神奇。断头台。你
不要靠近板区，他会砸你。现在全员残血，你就不用管他，放在这边。等一下会有那个人去直接去抓他，不用跟你讲，不用把他抓起来，因为其他人都残血。在哪边？看有没有冒烟。那个人在爆米花机上，你不用守吗？你不用守吗？你现在玩的是1v4，没有你的队友帮你，我不会帮你。那两个人残血应该会互摸，一个就是刚开始给我们发那个很讨人厌的那个一直发，他们应该打算把这个卖了，你就。有了，过去，勾爪过去，不然就是把它勾过来，把它勾过来。等会。等一下，会有人救啦！哇，看起来这一局应该是赢定，我应该不用担心。反正他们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人他会去把这个人卖了，不是把这个人卖了，就是爸爸。我跟你讲，现在主要做只是一件事，有两件事情。第一个，这个人有两个选择。第一个，他会选择把这个人卖了，然后他会去跑地窖。第二个就是这个人会直接来救他。但是如果我觉得你应该先去看一下地窖在哪，先确认他的位置，不然就这个人放的其实也没差，反正是你赢了。他应该会站在地窖上面，对，那个人在那里，你就过去把他勾过来，因为这个人应该灵媒嘛，他一条线，你就过去，他你自己弄，我没有弄你哦。看这个哑巴，他把他救了啦，他要救他。另外一个人呢？地窖开了，他应该跑地窖了，不用管他了。现在不用找他，他就跑地窖了。地窖不在这里，那应该在船上。去看下船，不会在这。你去看一下船上是不是？船上有地窖，中间那里，不是这里，中间。中间有，那应该地窖在这里，所以等一下借我一下，可以要帮你吗？需要帮你吗？还是你自己来？因为你不要待在这里，因为等一下他过来的话，你有插刀，他会那个。现在走在这里的路上，他是穿蛋小黄吗？好像不是。蛋小，这局好像有。看那个人过来。哦，眼睛好好。哦，他发那个表情，你放了他吗？他好可爱。他很可爱。不行，我至少要发一个。